是夏，花天开了一朵花，花香喇叭，阿瓦林阿爸，花花尽量笑哈哈，好听吗？你看他们，你看他们俩表情，这是我唱的嘛？这我唱的、啊。哎、欸，这小孩子太不给面子了，你们，我今天不要带你们，待会你们自己坐船回来。你们幼稚园教唱歌吗？你们学校是教英文歌哦，有没有教中文歌或儿歌？没有教那什么大雨大雨一直下，花店开了一朵花，听过没？没听过。这么有名歌你没听过？等一下，我找我的世界名曲给你听。一直下，花店开了一朵花，花香喇叭，阿瓦林阿爸，花花尽量笑哈哈，好听吗？你看他们，你看他们俩表情，这是我唱的嘛？这我唱的、啊。哎、欸，这小孩子太不给面子了，你们，我今天不要带你们，待会你们自己坐船回来。看过这个吗？这么有名，你没看过？这是谁？这谁？看看，看看，他都会。他有去开球。他去开球，开撞球啊，保龄球啊。你去哪个球场开球？请开球。好近哦！你看我开球来，看到没有？开球了，投喽！你看到吗？这个开球嘛。好，大家都有开球啊。因为我从以前就开始很忙，我小孩都还不是我自己带的，偶尔打一次，但是比较少，啊，所以也让我含饴弄孙。我孙女都十六、十七岁了，希望安安赶快结婚，有小孩可以带下去实习一下。对，可以。冠军爷爷，谢谢。